一群高中女生在传统市场内跳起了舞蹈，沿着小路穿梭一栋栋古迹之间。这里是台北万华，他们是来拜访已经80岁的新富市场。就抱着对古迹的一种敬仰，对阿公阿嬷的一种崇拜，然后他们用他们的身体跟他们打招呼。那他们在这个地方传统市场里面，用舞蹈即兴，用身体去碰撞每一个古迹的每一个角落，好像去寻找曾经在这边居住过的人，曾经在这边留下的历史的痕迹。陈永贤也透过摄影录像重现市场阿嬷们在这里曾经历的人生风景。工作团队拜访市场耆老，有阿嬷是承接和市场历史一样久依然在使用的冷房制冰间，还有目睹市场从极盛到衰微的猪肉摊阿嬷，他们回忆当年也用美味的家常菜保留传统。这些秋老菜或者是阿嬷的这个食物，我们把它转换成阿嬷的食物记忆，从这些食材里面，从这些料理里面，看起来很简单，但是背后却隐藏了一道深层的生命故事。新富市场落成于1935年，是日治时期第一座符合卫生政策的现代化市场，加上管理员办公室、制冰房，拥有现存日治时期公有市场中最完整的空间脉络。看到这一栋的老市场，可以看到是说它的开窗非常的多，就是它强调通风。那还有提到说刚刚讲到的通气孔，就是在屋顶上，就是可以让那个室内做流通。天井的部分也是，对。那另外就是水沟，就是当时在他们设立这个马蹄形的一个新富市场的一个很大的一个用心跟它的一个特色。落成至今80年的新富市场，修复开放后将进一步活化改造。在那个设计上就增加了，就是第二层楼的一个面积，楼地板面积这样子。然后我们在结构设计上是完全是一个可逆性的，也就是说，这个结构它可以完全拿掉，然后古迹还是原来，不会损害到它本身。经营团队邀请日本新锐建筑师长谷川豪为新富市场量身打造新样貌，结合万华丰富的文化历史，要让居民的生活重心重回新富市场。你好，欢迎收看《一想世界》，我是黄慧玲。你家附近有没有传统市场？你喜欢去哪个摊子买菜呢？我自己有很多厨房里面的事情是这一些市场里的朋友教我的。在市场里面非常能够看到一个土地上的人文跟生活。刚刚影片里面看到的是新富市场，它就告诉我们日治时期台湾人的生活样貌，而且很高兴有民间的团队进驻帮我们找回了过去的历史。今天我们很高兴邀请文史工作者高传奇老师以及中泰基金会的主任洪一林跟我们一起分享。老师你好。哎，慧玲好，还有各位观众大家好。依琳你好。大家好，主持人好。老师，我们刚刚看到那个新富市场影片啊，它其实现在是很漂漂亮亮的，已经修整好了，可是其实当年是真的是里面是非常热闹。老师以前有去逛过这个市场吗？当然有逛过啊。很特别是说市场不可能这么漂亮，都是脏脏湿湿的，对，而且很特别，都有很多种味道，还有人跟人挤的臭娃生米，吓破吓破的米哈。那我们会去逛，因为像我们是男生嘛，比较少去逛。可是很特别，是我们一年都会做很多导览，所以我从10几岁就开始导览，那导览20几年，啊，就看到那个市场的那个从开始哈最兴盛的时候我没看过，可是它已经没落的时候，里面还有几个摊商，对，啊里面。大半都被当成那个堆放一些货品，或是那个外面市场停摩托车的。那为什么会没落？很特别说，因为后来战后的台湾人哦，他比较喜欢逛那种可见天日的市场，就是路边摊呐。反而那个规划很整齐，日本山那一种，他比较不喜欢逛。所以为什么后来我们说讲的哈，去夹瓜比有功的概念，说那个正式的传统市场。哎，慢慢没落啊，旁边反而是什么东山水什么市场，哦，它变成是以前叫临时摊商，后来没办法就合法化，对，所以我们是有看过它从开始兴盛，最顶峰的时候慢慢没落下来，到最后整个市场处再收回去做更新，那反而在台湾哦，逛市场
是因为导览的过程，可是我们常常去外国会发现说，那个路边卖有没有哈？啊，旁边就有一个传统市集，啊，那欧洲的国家也是一样，他们称为那个农夫市集，哦，啊，里面会看到三个概念，第一个是说哈，里面东西都很新鲜，因为它不会是说隔很久，它都是现产现挖，而且你会看到有土壤的哈。啊，第二个是什么？很特别，他那边卖的东西是有温度的。怎么说？因为除了那个老人家之外，他会跟你寒暄问暖。你很多不懂的，你要了解这个城市的变化或干嘛，你到市场去，他会跟你讲。这是真的。那变成是类似什么？那个非正式的 information 中心，就是资讯中心。啊，第三个很特别，你看欧洲国家或日本国家，他那个小学生哈，那个还没长大，大概二年级、三年级哈，他一定会老师带他们去逛市场。那他学什么呢？从小就知道那些食物怎么来的，食物里程，还有我们这边的特色。啊，更重要是什么？让他知道说，你每天吃的东西都是从这市场来的。你看嘛，我们欧洲国家虽然有很大的，所谓那是家乐福或干嘛，可是他们是在教堂广场旁边就会有一个传统市集。对，日本这么先进。东京天空之树，欸，旁边也是有传统市集。是。那反观我们台北，对，最先进的101，旁边有没有传统市集？这个问题就可以思考一下哦。对，传统市场看到的东西跟超市会非常不一样。超市你就是其实是现代科技所能够达到的，比如说它这个是空运从哪里来的，它其实是不管时令，你看不出来这个地方到底特色是什么。可是传统市场很特别，你就会知道哦，原来这个地方土地长什么笋子，现在是什么的季节。然后老师刚刚其实也讲到一件很有趣，是欧洲人逛市场也逛坟墓吗？对。啊，让小朋友从小就知道，哎，我们这个社区里面哈，到底你们家族是怎么来的？所以你看坟墓上面，只要有看到小麦有没有，就代表哦，他们前几代是在做面包的。嗯。那你只要看到有铁，就代表他们是打铁的。所以很多古老的欧洲的小朋友，他都知道。他是阿公，阿公，阿公是谁？可是你反观问我们台湾的小朋友，尤其我以前在北京教过书，你问他爷爷奶奶、阿公阿嬷，可能全班50个人只有一半人知道。你再问他阿宙是谁，全班只剩1-2个人知道。啊，你都不知道，你记什么国父、蒋公的爸爸妈妈，你到底是在记这个要干什么？所以这种都是相对的，就是你怎么给他纳入生活化跟教材里面。所以传统市场这种东西是从日本人还没来，清朝就有了，一直到我们的阿公阿嬷还有经历过，到我们爸妈年代。那为什么到我们这种所谓的70年代末的小孩开始没有了？这反而要反思。对，而且台北历史没有很长哦。对，人家古老欧洲跟日本都2-3千年，它还是保留好。所以最迷人是什么？上次 Discovery 跟新闻播，全世界最老的市场，1500年还存在，你看。哇。大家对于古迹都是已经觉得那个古迹都已经有点败坏了，然后对于它就觉得是一个很老旧的一个印象这样子。那所以我们是希望比较像是一个比较年轻的这些舞蹈班的女生，她们来跳，让她觉得说很像就是重新新生的感觉。从市场真的很可以看得到这个地区的人怎么生活，这里的物产是什么，天候怎么了。所以新富市场的历史是什么？好像老师刚刚有讲过，他其实以前还是在营业，后来没落了，政府收回来，然后整理好，漂漂亮亮的。对，可不可以跟我们讲一下新富市场的历史？历史很简单，因为以前日本人还没来，台北只要有人居住的地方其实就有传统的市集，对，啊，这市集只有在一个地方，庙口附近，因为庙前面都有广场，对，啊，他们早期都是虚市，虚市就是说固定的那个重要的节庆，大家会来赶集，尤其过年前的时候，哦，从淡水上面的人，他可能打一些狩猎的，抓一些鱼，吼，啊，或一些菜，就来赶集，为什么？他拼过年的现金，啊，平常呢，你要找工作也要到那个庙附近，你要提供工作也到那边去，所以饮食啊、贩卖生活东西都在庙附近。对，啊，庙附近就形成传统的简单的市集，啊，慢慢赚到钱，有人就在那边开商店。所以为什么早期从庙口就演变，我们生老病死的店都在那个附近？对，啊，日本来之后发现说，哦，这种传统的哈，简单都是露棚，就是上面下大雨，底下又下小雨，所以我们这次展览有一些旧照片，有没有？啊，你可以看到它那个
公共卫生就不是很好。对。啊，日本人后来发现说，哎，我们在台湾要努力生活下去，一定要解决公共卫生问题。所以我们早期还没有新副市场的时候，那种传统的市场，那可能在班高或是新副市场旁边，也都有一个叫 A 坎，它地势比较低。啊，古亭、周杰伦跟林志玲他们住的那边叫坎定，是相对 A 坎，所以新副市场前身叫下坎市场。啊，后来咧，因为火车站移到新副市场那个地方去，有没有开始人比较多啊？那边很多都住比较有钱人，所以叫新的富贵的人聚集的地方叫新富町。所以早期那个地方就叫做新富町，哈，那个我们所讲的食料品的小麦市场。对，小麦就是变成哦，它里面可能二三十个摊位，有没有？有卖肉、卖菜、卖鱼啊，卖一些锅碗瓢盆的聚集啊，当然。60%-70%都日本人在管，因为那边很多都是日本人嘛，哈。啊，你可以看到后来日本时代，你可以想象都井然有序。对。啊，战后更特别的来了200万军舰。啊，200万军舰有50万住在台北。所以台北包括什么？西门町的市场。也包括我们龙山。对，我们龙山是前面的龙山商场。也包括新富市场。也包括建中旁边那个传统的。那个空间几乎都是被各省份的人占据在那边，啊，占据就盖了很多都什么，很多简单的铁皮屋，所以你会变成新富市场本来是很 pure 一个类似像椭圆形的，后来又慢慢围起来，啊，可是后来政府没办法，所以我那时候要来录影的时候，我还特别看了资料哈，就大概1970-1980，台北市政府的警察大队跟市场管理处的协调说。那种没有执照的临时的路棚、临时的摊贩，现在都给它变成合法化，所以变成台北对，所以台北市就分成什么那个正式日本在留下的市场、公有市场，有一些什么后来合法化的，我们称为临时摊商聚集地，集中管理处。对啊，另外现在还有多一个叫做现代超市，好啊，当然还有另外一个大家比较不熟悉，台北市有4-5个大型批发市场，那后来新富就变成很特别，台湾后来战后比较习惯就是吼，要看到有天有日的，吼啊有天有地的，所以那个在那个一个空间的市集就慢慢没落了，啊反而旁边违章盖起来就很多人，啊大家当然是往比较。多人的地方去，所以市场的那个还要租金，不如就都搬出来，搬出来。啊，搬到最后你就可以看到，哦，从最早30几摊，后来变10几摊，后来变成4-5摊。可是你会看到它留下以前日本是在那种木造的那个搭围，就是菜摊跟猪肉摊，还可以看到很漂亮。啊，当然你会发现一个很特殊，就是说还好，因为怎样，它虽然旁边盖违章有没有，可是它硬体都没有破坏到，所以政府才说啊，那与其这样，不如就收回来整修。那整修过程中，市场是从清朝慢慢演变过来啊，到日本人啊，到战后啊，到很辉煌啊，又没落啊，没落现在又再生。对，所以我们说想市场再生到现在只1岁而已，还在婴儿期，嘿，80岁之后的第一岁啊，对，没错，对对对，所以我们刚刚在影片里面看到那个新富市场真的很漂亮，一个马蹄形，然后白色的墙壁。我知道基金会最近办了很多的活动，可不可以先跟我们讲一下那个影片一开始大家在那里跳舞是为什么？我们在展览分成三个部分，那其中有一个部分就是我们邀请台湾艺术大学陈永贤老师的他们的团队来做一个录像的作品。那当时这个跳舞的，就是我们是请嘉义女中的舞蹈班他们来做一个就是舞蹈的一个律动。那当时其实是一个我们在思考说，因为大家对于古迹都是已经觉得那个古迹都已经有点败坏了，然后对于他就觉得是一个很老旧的一个印象这样子。那所以我们是希望比较像是一个比较年轻的这些舞蹈班的女生，她们来跳，让她觉得说很像就是重新新生的感觉。对，那另外有哎，很有那种感觉。对，然后所以我们当时其实就是嘉义舞蹈班她们女生，就是她们整个去从新富市场出发，然后也到万华的龙山寺、剥皮寮，还有就是青山宫等等，这个去做一些舞蹈的一些录像的创作这样子，然后借此让大家觉得说，哎，这个古迹整个新生活络起来。那另外也是，其实我们在影片里面也有透过就是舞蹈班邀请在地的阿嬷一起来跳舞，对对对。那其实就是舞蹈班这些小朋友，他们非常的纯真，所以他们在邀请他们一起。到这个镜头里面来共舞的时候，阿嬷他们都也非常有也很开心，很开
心，对对对，然后也不会就卸下心防这样子。对，除了这个请女生来跳舞之外，我知道你们还有另外一个录像是让他们当时在这边营生的摊商们，就是你们去记录他当初他们做的生意是什么，对对，这也蛮有趣的。对，所以其实应该是说我们从去年拿到这个。这个未来九年的营运之后，我们其实就开始做一个在地的一些访查，包含对于一些过去的一些老摊商，不管他是不是现在还在营运，或是已经没有再继续做生意了。对，你们做了一个比较彻底的田野调查。对，田野调查，然后也去跟在地的一些社群做一些咨询跟请益这样子。那在这个过程之中，一直有累积就是阿嬷们的故事，所以才想说可以把他们的这样子的一个访谈，然后透过一道料理的方式来把它变成一个录像的一个创作，透过一个艺术的转移的过程。对，其实不只是建筑物要留下来，重点是当时在那边生活过的人是怎么生活的，他们的故事要留下来。是，对啊，好有意义哦。而且是基金会很认真，他不是只有去访问在地人，把在地的组织串在一起，他更特别，还跑遍各种图书馆，去把那个日本时代留下来的档案变成。复刻1:1复刻在那边，也包括以前《台湾日日新报》上面有相关的报道，有没有市场报道新富市场？对，你看《台湾日日新报》就是以前日本的最大报纸，有没有？它当时的开幕里面有什么的，全部用出来。那更难得的是什么？他们也去借了很多哈，就是比较代表那个50年代、60年代、70年代市场里面曾经用过的锅碗瓢盆，甚至以前的那个叉冰，甚至以前我们说菜刀啊，干嘛啊，让它恢复。叉冰是那种叉。对啊，所以我们很特别说，我们市场旁边还有那个几个老阿嬷，有没有？对。像旅游阿嬷或干嘛，他看到这种，所以他们三不狗急又常常过来。哦，你的意思是说，原本在市场里面的摊商，他们现在看到这个展览会再回来，他们会常常在，他们很多都还住在附近。因为是其实我们一进到那个田野里面去做访谈的时候，其实因为摊商他们平常工作就是他们做生意也很忙，所以他们也不太知道我们的来意。那通常就是我们在几次访查之后，他们才知道，今天知道说我们其实要做这样的故事的一个调查这样。那我们有在过程之中跟他讲说，其实我们一直想要办一个展览，就是这个展览能让大家再看到新富市场。因为其实我们发现，我们去做一些访查的时候，有些人他其实即使是住在附近，他也不太知道有这个新富市场的存在。我们在猜想说，可能应该是说当时他旁边就被搭了很多的违章建筑，之后大家都不太知道，都淹没住了，其实你也不会进去买菜。然后刚刚高老师也讲到说，很多人他就在外面的东山水市场，他就是买到东西之后，他就不会想要再进去，对，就不太知道里面还存在一个这样子蛮漂亮的一个市场，对，所以我们才想说把它做一个这样子的展览，去把它自我呈现出来，这样。对，古迹很 pure 哦，他日本是在规划就有采光。有那个废水怎么排出去的？更特别，还有通风。那除了通风之外，市场人来人往，有没有如何开门动线？其实日本现在都已经规划好了，他只是说你要做更好，如何在80岁的阿嬷的身上再加一个东西，不会让它太沉重，可是又有新的活力注入，这是不容易的。那这传统市集你逛完之后，他就真的会看到说，哦，原来以前小时候阿嬷常常买给他们吃的东西，原来都是从这边买回来的。对，所以他会马上在心中会有一个温暖感，说：“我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跟以前上一代或上一代做对话。”对。当年日本人盖这个市场的时候，就有一些很先进的规划，对不对？就是包括你刚刚说通风、采光，还有那个我们所讲的很多路口。那你看一下幸福站里面跟外面都有那个卫生下水道排水的。对。那更特别是说，它为什么要类似像这种形状的？因为在1930年代，对，1930年代它已经称为大正王昭和了，而且昭和很特别是。当年已经是很辉煌了，所以他才会发动二次大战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在那个年代，很多是什么市场，或是像公会堂，我们所讲中山堂有没有？他采取都是几何对称的。所以你看，我们虽然是马蹄形，有没有？对。左边开几个窗户，右边就开几个。是。左边有几个通风塔，右边就几个通风塔。全部都是对称。对对对。而且更特别是说，你这种对称的过程中，让人来人来人往，他不会这样子撞到。它是一个动线上它也有设计，而且除了这个之外，它旁边还有一个简单我们称为行政管理栋。行政管理栋旁边还有腹地，
所以它围起来就是所以室内还有户外空间，对，所以我们中泰有很大的挑战，说未来它不是只有经营这一栋哦，这一栋旁边那些围墙跟那个管理栋，跟那个围墙跟管理栋旁边的地板，对，啊地板完之后更特别，它如何跟旁边现在已经发展出很多那种东山水市场的在地那些老店家怎么合在一起，对，不容易哦，嘿，对，嗯，老师你在导览的过程里面有没有比较？民众最特别、最好奇的问题是什么？其实有啊，像每次我因为市场哦、喔，只有几条路可以进来，所以我们大概平均哦、喔，一个礼拜都带两三个团体过去、嗯，不管他以前那个进驻跟还没进驻之前哦、喔，啊，每次路过都会路过那个猪肉汤跟那个菜饭、嗯，啊，旁边刚好那个市场的会长，嗯嗯、啊，每次都说高老师你又带人来了啊，这给阿里洗下面团体过来啊，我都要跟他报备一下，我今天有什么团体又来看的哈、喔。啊，那个小朋友他每次看到这个，他就会发现说，哇，原来台北还有这么传统的市集在旁边，还、嗯啊、有一个新的整修好的建筑物在这边、嗯。因为很多年轻人，你应该讲更正确说，大概45岁以下的很少人会去再逛传统市集的，因为现在大家的洗礼都是百货公司跟那个超级市场，对不对？而、啊、这传统市集你逛完之后，他就真的会看到说，哦，原来它里面卖的东西、嗯、除了很新鲜之外，真的都是铜板。嗯的价钱，而且很特别是哦，原来以前小时候阿嬷常常买给他们吃的东西，原来都是从这边买回来的。对，所以他会马上在心中会有一个温暖感，说，哎，我这个东西其实可以跟以前上一代或上一代做对话。对，啊，你在所谓的现代化市场是买不到这种东西的，你怎么可能买到干货跟丝袜、酱菜？啊、甚至油饭每天都现煮的，鱼也是都是从批发市场拿来现杀的，對啊、甚至那个鱼丸都现打的，嗯、啊，里面还有什么？我们所讲的有中药店，有帮你修指甲的，以前还有剥电啊、剥雨伞都一堆、嗯，所以你看那个市场跟市集，就是人生百态集合在那边、啊、你每天要用都会从那边出发嘿。好，老师，你的导览会到什么时候？都有在导览啊，已经导览20几年、嗯，而且更特别是。中泰他为了这次有没有他们做那个学习单啊也造成我们虽然老松国小曾经有11000多人对不对、嗯、现在只剩下600多个学生有没有、嗯、几乎每个礼拜都有老师带小朋友去逛市场、嗯、我们特别有做一个小朋友的小客人学习单就是希望就是真的带小朋友去逛市场、嗯、对啊而且老师越逛 越喜欢嘿真的齁我们也可以报名对不对当然可以报名啦对啊再跟老师报名去参加新富市场的，请老师带我们去导览市场、嗯，去逛市场。尤其我们各位听众跟观众真的要把握机会，到6月14号。对对对。6月14号完之后，我们会再努力一年，一年之后会再重新 对外开。对，所以这个展览花了大家很多的那个一些时间去投入，有没有？对。啊，虽然短短只有一个半月，可是大家还是可以把握机会去要看一下。好，我再来报名老师的逛市场行程。谁蔡奇亚嘿，谁蔡奇亚，逛蔡奇亚嘿。好，谢谢老师，谢谢主任，谢谢。謝謝